大家好啊，今天咱们聊的一个主题就一个字儿，卷。说到卷呢，我们头几年还不太敏感，这2年这个字儿充斥到我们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别的领域我不聊啊，也不太熟悉。咱们聊聊汽车售后服务。对于车行来说呢，卷是从销售开始的，就是拼价格嘛。到售后，最开始我们是从 4S 店开始卷的。4S 店的卷并不是2个同品牌 4S 店之间的，而是品牌和品牌之间。卷的是什么？卷的是售后的价格，都是为了销售而服务的。比如说原来奔驰进店是有最低消费的，但它的单车收入在10年前应该是在1000以上，5年前就已经变到700左右了，这就是卷的结果。那么我们说呢， 4S 店的卷它还好，是有一个限价或者有底线的。真正的卷是在汽车后市场，当你不在 4S 店进行保养了，那么进入到汽车后市场，你会发现价格特别的乱。前2天我发的那个零件的主题，有朋友就说1分钱1分货，这句话在车行里不是真理。很可能卖的贵的它不是好东西，卖的便宜不一定质量就不行。当然这就是另一个话题了啊，咱们有功夫再继续深聊。接着聊卷，店和店之间的卷，最开始拼的是服务，谁让客户体验好，这是我的一个卖点。大家都从 4S 店出来了，其实对你这些店的一个期望值并没有那么高，能够把车修好了就 OK。 那么接下来就卷什么？卷价格。比如说做一个保养， 4S 店800，我500，隔壁那个店400，我300，隔壁那个店200，慢慢的价格就卷下来了。看似车主受益，但是最可怕的并不是真正的价格低，而是由于价格太低，没法包住成本，零件的质量、工艺的水平、师傅负责任的程度也会随之下降。给大家看一个截图，这就是一个北京的 4S 店给我发的一个促销活动，大家看看我只花100多块钱能享受到的内容是什么。我所付出的这个套餐的钱，它每一项都包不住成本。这还是 4S 店，如果要是汽车后市场的门店，大家可想而知，这个还不算太卷。在13、14年，大家如果那段时间比较关注汽车后市场，有这样2项服务啊，上门洗车、上门保养，都记得吧？为什么现在一个都没有了呢？因为当时热钱进来了，大家都在炒概念，认为我要做到拉拢住客户，我就可以占领市场。等到我的份额多了以后呢，我就可以垄断，可以定价。大家当时都想做寡头，但是修车、保养车它是一个低频的事儿，它和吃饭不一样。再有呢，当时很多的活是不计成本去干的，到现在看来浪费了很多的资源，而且是没有任何的盈利的可能性的，所以逐个的倒下了。这些上门服务的企业背后还有很多数据公司，最后是这些数据公司盈利了，把得到的客户数据卖给了二手车商，同时又有很多的汽车连锁企业起来了，这个是最可怕的。他把汽车售后服务价格打下来了，比如说轮胎的价格、电瓶的价格、机油保养的价格，不单是零件价格，服务价格也下来了。到现在也是，轮胎的价格如果在那些连锁企业去买的话，零售价都比普通的汽车后市场门店所能拿到的进货价要低，那完全把市场规律打乱了。那么大家现在也听说过很多199全合成保养、993滤保养，这个价格根本包不住成本。为什么会这么低呢？大家自己去想，我不多说。它改变了大家的消费习惯，让大家误认为修车保养就是应该是一个特别低廉的价格，这是不对的。现在的后市场维修保养就是这么一种情况，大家生存都很艰难，再加上主机厂对资料的封锁，尤其是电车上了以后，它的保养周期更长，维修方式更繁琐，可能淘汰一大批修理工。汽车后市场路越来越难走，其实对于我们用户来说不是一件好事。有些事儿因为时间关系不能说太细，我觉得一个正常的汽车，作为一个汽车的大国，我们选择车辆，我们选择修车的地方，选择买什么零件，应该是百花齐放、百家争鸣的，而且要有法可依、有法必依，
执法必严，这样才能保障各方的利益。如果大家同意我的观点，希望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。好吧，今天就聊这么多，拜拜。